门里面。不是哥们儿，我一看大门了，咋还换工作性质了？我吃你多大多屎啊！叫我干这么大的活，白天耕田，晚上看门，周扒皮都没你狠啊！那场面24时没找到我总上有狗干这个了。但凡今个这头要是我开了，祖宗十八代都得上来找我。